女孩子不要总是喝奶茶麻辣烫了，要学会好好爱自己。碗中加甜米、红米、黑米、糯米、花生、枸杞、红枣、桂圆，清洗干净，加四倍的水，按水粥变，一个星期喝两次，你就是街上最靓的妞。自己不会搭配的可以选这款女神粥，简单又方便。